寻找人鱼王子的声音。Baby shark, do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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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o. Baby shark, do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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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o. Let's go hunt, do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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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o. Help me, mommy. 难道你就是魔法动物学家马叔？没错，就是我。不过你的声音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你看你的皇冠，哎呀，我原本的声音那么的好听，都是因为那个谁啊，虚拟动物，都是因为他把我的声音变成这个样子的。你快帮我找找他。别着急，别生气。难怪我刚刚就发觉你的声音跟虚拟动物2号特别像。来，告诉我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听我慢慢跟你讲。就在那天，月亮圆圆的，亮亮的晚上，哦，好羡慕啊！如果我要有一双腿，可多好啊！虽然我也能跳舞，但是我好羡慕月儿公主。如果我也能有一双腿的话，能跟她一起跳舞，该多好啊！我也想有一双腿，我也想跳舞。那你去虚拟动物那里看看吧。虚拟动物？坤坤，你看，哇，这么大！我第一次见虚拟动物啊！听说它会替你实现愿望的哦。真的吗？哎，你好，能不能赐我一双腿啊？哦，这倒是不难，不过不能免费给你。可是我没有钱呀。哎呀，不行不行不行！哎呦，你别碰，你没有吗？没有。既然你们没有钱，这倒还有个办法。既然你的声音那么好听，那你把你的声音给我，我把腿赐给你。你的声音可以。好呀，直接换吧。好吧，那就换吧。耶！我有腿了！加油，坤坤王子，加油！要怎么站起来？站起来了！我可以跳舞了，可以跳舞了！可以跳舞了，可以跳舞了！我可以跳舞了！我要去找月儿公主跳舞啦！月儿公主！月儿公主，月儿公主，哦，你是月儿公主的朋友吧？啊，这个怎么好呢？她刚上飞机去国外学画画去了。哦，不过你的声音挺特别的，
月儿公主身边还有这样的朋友。我的声音，我的声音！我的天哪，有这样的事？自从月儿公主走了之后，坤坤的尾巴虽然还给她了，可是声音还没有还给她。对呀对呀，哎，我声音奇怪吗？很奇怪吗？不是奇怪，不是一点也不奇怪。我想想，这叫辨析度高，没错，一听就知道是王子的声音。好，来，王子帮我，好，妮妮。绿色、白色、蓝色。绿色，白色。就是他，就是他。等等，那么它就是我们的虚拟动物2号，同样它也是由2个单词组成的。他好像烫了头发呀。乱说。小风铃们，记得给我们的虚拟动物2号取一个名字哦，记得留言告诉我们。大家一定要帮帮我！